各位比丘，各位比丘尼，沙弥、沙弥尼，各位居士，还没用完，慢慢用，请放手。那今天呢，是我们佛七第五天啊，那应该算是后段。那我们开始呢，跟大家谈祖师的行仪。那在过堂中呢，也谈我们守规矩，还有一些佛门中的一些广泛性的规矩。那我们呢，8月5号要办一个简单的开元的仪式啊，然后呢，导引呢这个台湾各界社会大众。来这个禅修公园呢，应这个当年呢，这个我们的这个开山的护法天龙天人呢，这个金童菩萨他说啊，他跟老尼师说，这个公园要度很多世界上很多的人。那因为当年呢，才盖好大殿的第一层呢，第一层哦。我们有那个相片为证，他就下手说要盖公园，那么也买地，而且那个地哈，就很奇怪，就是说当时买不容易啦，但是奇怪就是留中间这个这块夹在那里的地呢，后来没有买，但是其他地也是当时买的，那几乎都是有买必买必要买必成就对了。那个时候都没有什么建筑，只有是大殿一楼，他家也看不出来那个寺院的规模。那当时呢，这个天龙天人护法呀，我跟老尼师讲说，这个寺院呢，未来是南众的道场，那是重要的三大地理之一，那么它的范围应该是25甲。既然他都这样说了，旁边这些地也逃不掉了，无论他开价开多少，那都是他人想的，我都不急，最后他地主会急，我已经看出来开始在急了，没声音了，是吧？就是不够大声的。快啊你！喂，这个买地就是这样，谁急谁就输。那我现在反正我也不急，为什么我不急呢？因为我没钱了，当然不急。那些有需要钱的，他就会自然会急嘛，就这样而已。那我。上殿我都会跟那个护法，那不共的护法讲，就拜托。第一，我需要人才；第二，我需要钱财。那这个第三，我也需要奴才，开玩笑了啊！我需要人才，我需要钱财，我需要呢这个各种的这种因缘法财，这三种财呢，这个都需要，人财、钱财还有法财。法财就不一定是钱，法财就是有人来学法或者把法传出去，那么大家呢能够得法利益，就是大家来听佛法，就是法财。那我们提到了这个当年呢、这个护法他这么预言，那这个公园呢是金童菩萨哈、他高度大概就是那个5岁的小孩那么高，那
这是老尼斯告诉我的。那这次呢，在这个我们这个台北车站啊洒净的时候啊，那有人也看到了，那他们并不知道他的高度多少，他告诉我，我就问他说：“那你看到呢？你他身高多少？”他说：“就像五岁小孩子那么高，超级可爱，这样。”讲法跟那个老尼斯讲法一样。那还有呢，他也看到了我们那个哼哈二将，四天王哈、哦，四天王是一般不会动的，因为他就守护镇守南天门，他不太会动。但哼哈二将是将嘛，将就是出将入将，那个将，那将就到处了哈、哦。那这次那个北车洒净的时候，他们也看到。他看到他们讲不出长什么样，当他看到样子啊，我就拿我就请我们这个我们这唯一的哼哈二将塑像是在那个一楼大殿门口，我就把那个相片给他看，他说对啊就那样。还有另外的人呢有看到，他说在那个曾文一号桥的地方还没进来，他远远可以看到万佛寺的那个在山上、哦、他说就在那个山上那个两边呢跟整座寺院一样高，那再往前一点站着哼哈二将。那等到车子开进很近很近的时候，哎，哼哈二将就站在门口。那我说哦，我前几天我才画他的位置的，什么现在就已经是站在那里了。我说好，那我把相片给你看，是站在哪里？啊，我就指给他看，因为我们现在大门口呢要造六牙白像，两尊，哦，因为我们的本尊呢，天台宗本尊是普贤菩萨，啊，普贤菩萨进驻万佛寺呢，他的那个什么，他的坐骑当然要在门口，啊，那为什么要两尊呢？两尊这个。六牙白象啊，因为这个有时候车子会坏掉嘛，坐骑当然要什么要预防，不能只有一台，事情很忙的呀，啊，这不能只有一台车，另外一台车万一抛锚不行，所以他的坐骑要两尊，啊，就在两尊的更外侧，我就随缘画了这个哼哈二将位置，一画好了，三天后就有人这样看到。看到他就跟我讲说：“哎、欸，在哪里，在哪里？”哎，那我说以前你都没看到，说以前没有，很大一尊。那我说多大？就是跟山门一样高，那就是我要做的。六牙白象是白玉啊，哦，讲是讲白玉的，就汉白玉，再不能就是白石了哈、哦。那一般都会讲说汉白玉，其实是白石了哈、哦，汉白玉恐怕没办法。或者要有缘呢、啊，才找得到。那哼哈二将呢，就不适合再用汉白玉，这样磨烂了，它就那个力道不出来，那就要什么？那就是基本上是青斗石啊，或者是啊，对，一般是青斗石。青斗石它也反光，它也白天看得到，它不会全黑，这样子啊、嗯，一般会这样。青斗石啊，青斗石就比较好取了，福建一带青斗石很多。好，那么这样子讲呢，主要是讲什么呢？讲说我们的金童菩萨呢，就是我们的不共护法。什么叫不共？大家应该听得懂哈、哦。你说佛门里头，我们讲护法啊，伽、哦、蓝韦陀，这就是所谓的共护法。各种汉传寺院大概都有伽蓝韦陀，甚至于藏传、南传也有伽蓝，啊、哦，有韦陀啊、哦。那汉传的不共护法就是那个关圣帝君伽蓝、哦、那民间信仰的人很听得很不舒服、啊、他说哎、欸、我的神呢那个做你的护法，我说我神做护做护法没那么多啊，他听不懂，听不懂就没关系了、啊、听不懂我们也不要跟人家争了、啊、好、哦、那伽蓝菩萨伽蓝圣众当中有一位啊，这个关圣帝君呢，他很灵感，啊，
连藏传佛教的人都知道，还会做他的仪轨啊。现在这十七世的那个其中一位大宝法，另外一位已经去结婚去了啊。那现在这一位啊，他说他受沙弥戒了，那算是有出家了哈。那就造了一个伽蓝啊，这个关公的，就是我们说这个关圣帝君的啊护法站啊，他们那藏传佛教做的。那这个就是所谓的汉传佛教的供护法，包括我们寺院也有。好了，那接着供喽。那但是他不供藏传，不供南传，因为伽蓝是汉人，他当时答应智者大天台智者大师说要护持佛法，所以他叫做汉传不供。那供的就是韦陀，所有佛教他都供，哪怕哪怕是非洲啦、欧洲啦，只要有佛寺，就是有韦陀，韦陀菩萨，无论他的造像是什么样，他都会护持。哪怕你没有造那个像，他也会护持。那是佛教的供护法。那汉传佛教的不供，就是说专门护持汉传佛教。那主要就是不是伽蓝圣众，是伽蓝圣众中的一特别一尊啊，这个关圣帝君，伽蓝众的话呢是通称，它也近乎，它是一种通称，那是说各个国度当中的守护伽蓝的天神，理论上说这也是供的，是供，也是供的，也是佛教供的，因为在佛寺时代有天龙八部，他在佛入灭前或者是皈依佛之后，他就发愿啊，你比如说鬼子母啊，就是啊，鬼子母就是啊，还有大鹏金翅鸟啊，这是天龙八部之一啊，八部嘛，有畜生，有天人，有非人，人非人，就看起来是人而非人，叫做人非人。比如说那个月神，他是人的身哦，可是是那个什么百灵鸟的那个头，很有意思哦。所以他百灵鸟唱起来歌很好听，就很好听，他会唱歌啊。有一首歌叫做百灵鸟什么什么的，这是一首民歌，我国中的时候在唱，忘了有，那算是一种民歌，更早前的民俗歌啊，百灵鸟。百灵鸟是通称还是什么？我不太清楚。你看看这极乐世界有什么？有供命鸟，对不对？所以鸟是很重要的一个象征，各个宗教都会有重要的鸟的出现，这 很特别，因为它能飞嘛。还有就是，那这个不供护法，那接下来就讲到不供，那就是我们的这个天姑慈圣母跟这个金童菩萨，他们两位当年呢跟这个老尼斯，那个时候还不老了哈，四十多岁，在圣天宫寺的时候呢就见他，是带他们两位带着老尼斯去新化南化的圣天宫那个现址这个地方见，那非常神奇哦，那个地哈只是租约地哦，可是他却拿到了最正式的寺庙登记证，也就是他没有地，他没有真正名下拥有的地，但是他拿的是最正式粉红色的，绿色的就是补证，像我们是补证补照的，还要再补建筑什么，他那里地也没有，建筑也没有，但拿的是粉红色的最正式的寺庙登记证。这个好像新眼寺还是什么，你有看到吗？粉红色的，对不对？那有一次呢，南溪区公所哈换万佛寺的证，我们是绿色换绿色，啊，因为我们要登记新的那个不动产在里头，那它就可以永远留存。结果他发还给我们是粉红色的，我们以为赚到了，你知道吗？结果两个礼拜之后，他又来要回去。又换回绿色，但是呢，圣天宫寺就不是，就真的是粉红色，很厉害。
叹为观止，很少呢这样。所以说，那个不共护法，那是他本庙嘛。那个西方佛母，也就所谓的天姑慈圣母的本庙。当然有人一直说了，天姑慈圣母就是什么药师金母啦，要不就是那个九天玄露，哦，降落，有没有那个降落？800公尺，啊，700公尺，降落，西转，不是安尼，没有这样了，哦，那个天人来的话，就刹那即至啊，还有什么降落的？他又不坐飞机，又不坐，又不是弄的那个什么降落伞啊，降落了。不过他就是拿来当作娱乐用，当然无所谓。但是供奉供，你不能供供，就是供假行啊，慢慢的降落。哎，不是的，他是念头极致的，那个是跟我没有空间上的差别，有空间上的差别，但是重叠哈、哦。但不是、啊，有人说是啊，那说的怎样啊、信誓旦旦的哈、哦啊、但我觉得啦，哦、应该不是。如果是是就是了、啊，所以在整个网络世界里头啊，没有天姑慈圣母这个名字，除非我们这里讲出去，所以他没有第二分院，没有。当年他就老尼师就问过他了，就是要不要，人家都有那种分灵分工这样啊，因为很多信徒哦，光在万佛寺平常吃饭就10桌100人，从工人到外面的信徒。络绎不绝，都坐在这里啊！这里以前都没有装潢嘛，以前没有装潢的，一路从后面这样子坐的，这样。那管建筑的是金童菩萨，就是那个五岁看起来五岁的小孩子这样。啊，老尼师呢，有时候会跟他耍赖，老尼师也会这个有时候对那个金童。那个小护法神哦，骂国骂，你知道吗？然后那个好，比如说问候人家祖母的那种骂法，也会去骂那个金童菩萨。金童菩萨完全不为所动，他还会反过来一副那种很天真问他说：“你说什么？”这样，你说什么？这样，然后老尼师没办法，就啊算了，是这样。为什么呢？因为有时候他会也会请这个金童菩萨说做些什么什么，但是没因缘就是没做，哦是这样。但是有一个就是这个公园呢，他当年老尼师有问他说啊，你不是说要来建庙，为什么庙没建，还很需要钱，你就在建公园呢？他说没有哦，公园会度很多人。老尼师就误认为说是建了公园会收门票来帮助建庙，他比较务实的想法是这样。后来建好了，2年之内就建好，好快，好，他是用水泥造的嘛，2年之内就建好，或者2年多了哈，光管理费就倒塌一点哦，管理费就倒贴。然后呢，每个礼拜进来的游览车约略就是5台到10台之间。我刚来的时候还是常常接电话说啊，我哎公维龙我伤死哦，哎那个要办公室哦，啊我2台游览车啊，我要吃便当哦。你吓人啊，哇你吓人啊，啊我游览车，哎就这样呢、啊、为什么呢？因为一个人头万佛寺收100嘛，然后呢，游览旅游公司收50，是这样啊，所以他来这里他会赚呢、啊，啊，他都是拿那里的钱这样啊，所以我们那个现在的资宾室的对面那里为什么有那个饮水器啊？就是给那个司机用的啊。那为什么会有那一间给司机休息的、啊？司机老大哥，你爱个按来啊好，伊才要把车开来遮，啊，一个人头收100，10个收1000。啊，50个、40个嘛，才收4000尔。啊，你甲看讲4000啊，啊那10台都要40000，有啦，有淡薄啊，但是那个维修费啦、人工费啦什么的，都差不多就用光光了。所以老尼师觉得说，啊，当讲迄无的，什么这要度众生，要什么啊，当也无收入吧、啊。
对他来讲，度众生就是度 money 呢，啊，就是把钱度进来的意思。那他就没有。后来是我们这里爆红了，一天曾经最高纪录12,000-13,000人。那网络上面一个月的询问量跟浏览量啊，140几万人，我吓死了！我们完全没做广告呢，真吓人了。到现在基本上一个月维持大概在30万，就询问量，所以大概全台湾的人都询问完了啦。看这个样子，连国外的也询问了不少了。所以说这样子就变成我们该怎么办？我们究竟是一个修行道场，我们不是那种观光的。你说佛光山，佛光山人家好歹分两边嘛，哦，佛馆是佛馆嘛，那本山是本山嘛，对吧？是不是这样子啊？那还是有分，那我们没分，那这下怎么办？虽然说它在下方呢，也是可以不影响了，但是你第一数值如果很差，第二如果人员无法控制，第三如果搞成卖场，哦，你外面在卖什么什么，你也不能。你要赶他，你也很有限，那是很头痛。其实很多周边问题，还有什么交通啊，什么什么。所以我们斥重资哦，近好几百万，我们去做电脑的金流，哦，到近千万这样，做金流做登记，这全世界没有的，你没有模组可以用。我们试过了，哦，那个。妙容师啦，还有那个 Raju， 他们都试过了，没有，国际上面没有我们要用的那些功能，都是要自己造。哦，那我们的功能又比那什么故宫博物院啦、啊、奇美美术馆啦，这还要复杂。啊，他们就世俗团体啊，我们就是宗教团体，也有些管理上又特别，所以很复杂。我们用了一年。去研讨那个软体怎么造，这样啵啵啵这样才慢慢的成型，所以才会有北车的这个活动，介绍说我们开园的时间，还有我们要上网登记。像现在已经登记200-300人进来了，两三百人登记完成了啊，没登记完成呢，对不起，我们就不让进。哦，这个还会有一个管理上的一个挑战。因为现在台湾人的那个旅游有的水准是蛮低的，他就不管你，他就要来，来了他就想要进去，他就老大。我以前接电话接到手软，放长，我以前接到手软，那态度很讲跋扈不好听了，就是蛮自以为是的这样。哦，所以说这一天呢，未来还会挑战。所以我们为了要这样，我们做的第二段就是说，我们8月5号我们做一个仪式，开园仪式，请地方贤达来证明说我们是很正规的宗教团体，我们不是要做观光，我们是为了应当年啊，这个护法天人护法他说要度人学佛。是这个公园是度人学佛的，它不是一个观光，就是一般性的观光，所以也希望呢，每天控制在100-200人之内，哦，100-200人之内，那源远流长，哦，慢慢的啊，有那个有人来发心做导览员，我们有课程，哦，特别我们需要年轻人呢，台语、国语、客家语。英语、日语，哦，你看你会哪几样，哦，我们都很需要，哦，哪怕你只会国一般的华语，哦，国语，那我们也需要，哦，也很需要年轻人，还有退休人员、老师，哦，还有商人、老板这些，因为 做导览员需要，也需要很多生命经验，哦，那如果能的话，希望呢大家来发心。我们这几天讲发菩提心，菩提心是要去实践，菩提心才会增长。而菩提心呢，是菩提心是无相、无不相，只要为众生的，哦，煮饭菜、扫地也是菩提心的表现。哦，那更何况应这个什么呢？这个天人护法的预言呢，啊，他要利益众生，啊，那怎么利益众生？那光走马看花利益不了啊，需要有人讲解。好，需要有人讲，哎，
你有人在那讲解那个他里头他个人的那个行动也不会乱弄，也不会把我们的花草踩死，哦，东西弄坏，把我们的钟乳石凹断，就不至于这样啊，也不至于乱跳乱弄造成危险。所以这些我们很需要讲解员，很需要讲解员，哦，那希望大家呢到事务处报名，哦，这样。那再来就最后就是点到一句，我们下一个讲次还会再讲到，就是菩提心一定记得是要实践的，要赶快找到自己的因缘，不一定要叫专才，哦，你只要有心就是才，有心念就是才，也不要说啊，我年纪大了，我身高不够，长相不好看，什么的，我怎么的讲话不清楚，这都不要管了。你专长，我没有说每一个人都要会讲话啊，我扫地也可以啊，我关山门也可以啊，我在山门口招呼人也可以啊，这太多工作可以做了。还有我们将要做无遮的饮食，也就是说大概约是在中午午斋开放，然后到下午大概就一点，最晚到两点，我们会看情况，那提供一个午斋给来这里的游客，那干嘛？给他吃平安啊，给他吃了觉得好吃啊，他下来他以后他就会来啊，他来了就很自在啊，哦，要这样子。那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未来度众生越来越难度，你看年轻人在网络上面，啊，那轻视宗教啊，谩骂呀，啊，太多了。以前不会这样，现在会这样，他就造业跟宗教隔阂，所以我们呢要做这个，那也。因此可以避免周边的那个摊位跑出来，哦，诸位这样了解吗？哦，你看那个佛光山他们就是用了很多外来的摊位，然后所以 他外部他就不会有摊位，啊，我们没有这种空间啊，对，我们没有这种空间，所以我们就自己，你看那个佛光山也有那个主免费的，哦，也有嘛，哦，那随你斗内，哦，那还有你看看这个仙公庙这个什么，我们那个北河屋啊，仙公庙啊，过来那个我们等念书常以前常去的那个什么超峰寺、乔峰西，哦，哎，龙喜啊那样啊，太多寺庙，传统的佛寺，提供一餐，甚至于提供从早餐一路吃到中餐的，哦，参与那个超峰寺就这样，哦，那个很有因缘，啊，这样子他永远他的信众不会少，哦，啊，我们要。内修外弘，我们都要，我们不能放弃内修，所以一定要守住这个内修，哦，那有的是因为只有外弘没有内修，那看起来比较香火味，我们没有那么香火味，哦，他来了还偶尔还遇到我们在拜忏啊，打佛七啊，送法华经啊，拜梁皇，这些都非常对他们也很好，也会成为一种景点，所以希望大家务必要发菩提心啊，你现在发菩提心就是在祝你的儿女，祝你的未来，更是祝你的往生，我已经一再说了，哦，所以不减年纪老少，不尤其是退休人口，正是佛门里头的大宗，你正是成熟的生命样态，哦，连我那个高中同班同学啊，在加拿大，他有加拿大的身份，然后他是 Microsoft 的早期的那个工程师啊，现在都来已经准备考试了，考我们万佛寺的公园导览员了，他已经上完课了呢，他是中文加英文加台语三语做导览，这样，哎，这很难得啊，我的高中同学。哎呀，实在是，所以说我他退休了呗，六十二啊，退休啊，好，所以希望大家呢，我在物色你们这好多那个白发族的，啊，银发族的，能够靠口这一下垫垫，吃三碗半，你已经吃好几碗了，不止吃三碗半了，啊，来好好来发心，好不好？啊，那个开始回去练体力，爬楼梯，啊，因为那里高高低低。别忘记了，不是你天生会什么，佛门里头遇到了你发心你就会。我们那个等念师以前是修车的，现在
还有我们辉师傅以前也是煮车子的，两个拢煮车的。今嘛你创啥？今嘛土水嘛都看，啊，目光嘛都看，吼，种草啊嘛都看，做便所嘛都看，吼，做狗啊嘛都看，做大水嘛都看，啊，大家嘛都去看。哦，像昨昏你乌条啊，辉师傅创甲无眠无日，拢无来食饭。我讲早时甲你传好啊，伊讲无得了。没银行价了，烦恼了，没得了，太咸了，完价了，呵呵呵呵，拍口口安尼，啊，去现场安尼，拢去现场呢，啊，这个相会晓相，无人天生会晓的啦，拄到就去做尔，啊，都佛菩萨来甲你加持，好不好？啊，发心哦，啊，我们回向。